台南是全台湾圆环数量上济的县市，在地面上骑奥多摆入到圆环，拢会灌死红灯正滑。不过前一阵呢，伫咧东门路桥圆环，却出现红灯禁止正滑的标示，民众看一个煞火气。交通局回应讲，主要是考虑到这东门路桥的动线真复杂，才会做调整。 每若上下班时间，台南圆环的车辆踏，长久以来，骑机车的驾驶要骑入圆环，拢惯死红灯正滑。不过详细看，即摆有路口煞出现红灯禁止正滑的标示。刚进圆环，另外一条路煞颠倒会使滑。路口交通规定拢无共款，民众怨叹三无长，看甲雾煞煞。每个圆环的方向规定遵守都不知道，都不一样，变成我们都没有办法去 判定啊，对，反正它有3种不一样的一个转法，对台南市民来说有点困扰。那目前这边的交通违规其实在红灯右转的部分开放至今大概只有4件，那其他的违规其实件数也都比较少。交通局表示，红灯正滑会使有效消透车辆，其中东门路桥出现禁止标示，主要配合铁路地下化工程。东门路桥8月底才拄开放通行，汽车会使骑起，嘛会使骑落去地下道到北门路。市府考虑到动线复杂的问题，就为这调整政策，为避免大同路红灯右转 与直行上桥机车冲突，故取消红灯右转。本市均会在路口前设置相关告示牌面，提醒用路人。台南社区内有7个圆环，市府讲，目前汽车骑入圆环也是以红灯正滑为主。不过圆环的交通特色拢无同，警察局呼吁驾驶人也是爱遵照路口标志。那交通局讲，因会随时检讨做调整，卖参警方个盘点需要禁止红灯正滑的路口。记者陈武台南采访报道。